这位大姐此时正和一只可爱的幼鸟说话，虽然场面一度很奇怪，但没曾想幼鸟仿佛听得懂人类的语言，竟然用自己的方式回答着大姐的问题。这一幕让很多人惊掉了下巴，但接下来的一幕却更加不可思议。只见不管大姐走到哪儿，这只小家伙就跟到哪儿，就好像是把大姐当成了自己的亲生母亲一样。大姐说，这只幼鸟其实是一只红隼，是自己的丈夫将它们带回来的。而说到小红隼的来历，大姐表示自己的丈夫是一位动物保护专家，之前在森林里发现了刚出生的幼崽，结果等了两天也没有等到妈妈回来，于是决定先把它们带回来抚养。由于自己的工作很忙，经常不在家，因此在平时都是由妻子来照顾这些小红隼的。说到这里，大姐骄傲地表示，因为他们长时间的相处，这四只小家伙已经忘记大叔是他们的救命恩人了，只会跟自己互动。只见大姐朝着天空呼喊他们的名字，远处的小红隼立马就会出现，然后飞过来把大姐提前准备好的食物叼走。不得不说，这样的精准度确实厉害。要知道，小家伙是在没有妈妈的情况下自己学会了这些技能，可想而知大叔一家在他们的身上下了多大的功夫，同时也能体会到他们的用心。只见拿到食物的小红隼把食物叼到一旁，独自开始美美的享受。可能是肉块的香味太大，很快他的几个兄弟姐妹就出现了。首先出现的是他们当中的老二，他同样也是把食物叼到一旁，然后开心地吃了起来。最后的老三来晚了，甚至因为学艺不精还飞过了头，然后蹦蹦跳跳地跑过来要吃的，生怕属于他的食物被抢走了。不得不说，这贪吃的模样简直太可爱了。你可能会问，不是说小红隼是兄弟姐妹四个吗？怎么现在只有三只小家伙出现？原来此时缺席的红隼是他们的大哥，他早早学成技艺后就回归大自然了，虽然偶尔会回来看看这一家子，但相信现在的他已经有了自己的生活。而反观现在的三个小家伙，他们还不具备在野外独自捕食的能力，要是盲目地将他们放生，那么他们将很难获得食物，因此还需要再训练一段时间才能放生。对此大叔也是有办法，他和大姐一起制作了一套简易的工具，先是把肉捆在绳索上，然后让他们在空中学会如何抓猎物。这样的难度是很大的，只见大姐用力地晃着手中的杆子，想要吸引他们的注意力。很快小家伙就注意到这边的食物。第一次小红隼因为没有调整好角度，所以飞得很高，只能以失败告终。第二次又因为没有抓到而错失良机。好在小家伙没有放弃，终于在几次的尝试后拿到了食物。这一幕意味着大叔的方案可行，也意味着他们回归大自然的日子越来越近了。最后就让我们祝愿他们以后都能顺顺利利吧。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啦，喜欢的话不要忘记点点关注，我们下期再见。眼前这一幕不知道能看哭多少人，相信很多人在看到这个画面时才真正相信万物有灵这四个字，真的是既温馨又感人。只见这位小哥的右腿位置下有一只狗狗，他走得不快也不慢，紧紧地跟随着自己主人的步伐，精准无误地保持在小哥右腿的位置。相信大家都能清楚地意识到，狗狗这样做其实是为了给小哥一个支撑，如果不小心踩空或者摔倒，狗狗将作为他的右腿，防止他跌倒而受伤。这个画面看得我眼眶都湿润了，真的是一只非常暖心的狗狗。这位失去右腿的小哥童年并不幸运，他在三岁的时候因为一场车祸失去了自己的母亲和一条右腿，如此沉重的打击让他曾经一蹶不振，但好在一切都过去了，他从挫折和灾难中过来，重获新生的他积极地面对生活，努力锻炼自己的身体，让自己和普通人没什么两样。他酷爱健身，尤其喜欢骑单车，并且成为了一位优秀的单车选手。他说，当自己觉得自己的生活可以稳定下来时，第一时间就养了两只狗狗，也就是我们画面最开始出现的那两只毛孩子。不得不说，他们都是非常幸运的，两只毛孩子幸运地遇到了温柔的小哥，而小哥也幸运地遇到了两只聪明且懂事的毛孩子。
仿佛是上天故意让他们相遇，让他们彼此温暖对方。小哥喜欢户外运动，热爱生活的他总是喜欢到处乱跑，爬山、过河，甚至是雪山都曾留下他的身影。而这两只毛孩子也一直陪伴着他，和他一起看遍了世间的美景。他们真的很懂事，也很聪明，仿佛在看到自己主人的第一眼就意识到自己的主人失去了重要的右腿，行动可能会有什么不方便，于是不声不响用行动告诉自己的主人，自己愿意当他的右腿。因此不管小哥哥带他们去到哪里，只要一出门，他们就会安静地待在那个熟悉的位置，从不乱跑，更不会横冲直撞。他们也会被一些新鲜的事物吸引，但他们同样清楚，相比起自己的好奇心，自己主人的安全更加重要。虽然不能说话，但他们所做的一切无疑就是最完美的答案了。两个小家伙总是会调整自己的步伐，有时候有一个小家伙累了，那么另一个毛孩子就会悄无声息地顶替上来。如此暖心的狗狗，试问谁会不爱呢？而狗狗的一生说长也不长，说短也不短，但只要有他们在的这些年，小哥的生活才是最幸福的时刻。因为是他们丰富了小哥的生活，也是他们温暖了小哥的内心。万物有灵，希望他们能永远这样陪在彼此身边，直到永远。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喜欢的话不要忘记点点关注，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此时正值寒冷的冬天，一家生意惨淡的饭店门口突然出现了两只狗狗。看他们彼此没任何防备，不难看出这是一对狗夫妻。不过之所以出现在饭店门口，估计是他们已经饿坏了，想要看看能不能在这里讨要一点食物。他们隔着玻璃门不断地朝店内张望，期待有人能理解他们的意思。而店老板见两只狗狗很乖，在门口不停地摇着尾巴，不喊叫也不捣乱，于是就打开门邀请他们进来。可是狗狗往前迈了一步，又立马缩了回去。不知道是对人类有着一定的戒备心理，还是担心打扰店主做生意，就这样他们拒绝了店主的好意，在门口继续摇着尾巴，仿佛在告诉店主他们在外面吃点东西就会离开。店老板只好准备一些狗粮，并放在门口款待这两只狗狗。有趣的是，这对狗夫妻动作出奇的一致，一起吃饭，一起坐下，然后再同时打个哈欠，最后再一起躺下，就连睡姿都是一样的。这么看来，这对夫妻肯定在一起很久了，如此高的默契程度不得不让人佩服，也能反映出他们的感情确实很好。也正是因为店老板这一次的慷慨解囊，让这对狗夫妻彻底喜欢上了店老板。随着时间的推移，他们对店老板慢慢地卸下防备，开始每天都来店门口蹭饭。店老板也不吝啬，看着这两个小家伙如此懂事，就想先给他们起个名字，决定将黄色的狗狗叫做旺财，白色的狗狗叫做来福。有了名字后的狗夫妻很明显更加喜欢老板了，每天店铺开门和晚上打烊，他们都很热情地迎接和欢送店老板，并且从来都没有妨碍过店里做生意。慢慢的，店老板在他们的陪伴下也产生了感情，但要收养他们，首先就要确定他们来自哪里，是否还有主人。因此，为了弄清楚这对夫妻的来历，店老板开始暗中观察，每当自己打烊回家后，狗夫妻也并没有离开这里，而是在饭店附近找一块草地席地而睡。大雪纷飞，寒风刺骨，但这对狗夫妻不离不弃。旺财抬头看了看妻子，担心她被冻坏了，于是起来摸摸妻子的头。旺财不断地想让妻子开心，但是很明显，此时在寒风中的来福并没有心情，因为实在是太冷了。看到这一幕，老板决定不能再等下去了，必须赶紧搞清楚这两个家伙的身份，不然天气如此恶劣，他们的生命会遭到威胁的。于是通过多方打听，店老板终于知道了，原来狗夫妻是流浪狗，他们是被破产工厂的老板遗弃了。这就好办了，既然没有了主人，店老板就可以光明正大的收养他们。
他给他们买来了大房子，两只狗狗趴在主人身上就像两个孩子似的，可开心了。夫妻终于不用再流浪了，他们系上了围巾，住进了温暖的大房子。而店老板自从收养狗狗以后，狗夫妻每天热情地迎接客人，总是笑脸相迎。这就印证了好人有好报的这句话，只要充满善心，那么好运肯定会眷顾你的。店里的生意越来越好了，从此狗夫妻也过上了幸福的生活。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啦，喜欢的话不要忘记点点关注，我们下期视频再见。眼前这只小奶狗被它的主人称为最会撒娇的狗狗。小姐姐说，只要是见过它的人都会瞬间丧失抵抗能力，被它可爱的外表彻底萌化。之所以如此肯定，是因为小姐姐几天前在小区里散步，结果在一处草丛里突然发现了这只狗狗。当时的它反复穿梭在草丛中，浑身洁白的毛发和天真的样子瞬间吸引住了自己。于是它便俯下身子，想要简单的逗逗小狗狗。让它没想到的是，这不摸还好，一摸就被小家伙彻底赖上了。可能就是因为这一个摸头杀，让小奶狗认为小姐姐是喜欢自己的。于是在这之后，不管小姐姐走到哪里，小家伙都紧紧地跟着，怎么赶都没用。就这样，小姐姐不得不仔细观察起了对方。从外表上看，狗狗并不是一只流浪狗，因为它全身都很干净。但如果它有主人的话，主人又在哪里呢？想到这儿，善良的小姐姐开始在小区里四处打听，结果没有一个人知道狗狗的主人是谁。相反，一位大爷见状说道，这只狗狗在这里已经有一段时间了，而且狗狗还见人就跟，对人类没有任何防备心理。这让小姐姐犯起了难，因为天真的小家伙如果对谁都不害怕的话，一旦遇到坏人是非常危险的。再来就是狗狗实在太可爱了，这样一直乖乖地跟着自己，仿佛是在用行动请求自己把它带回家。慢慢的，小姐姐被它感动了，但奈何自己家里已经有了两只狗狗和一只猫咪，如果把它收养，那么自己肯定照顾不过来。如果放任狗狗继续流浪下去，年幼的小家伙肯定又活不下去。当下小姐姐决定先暂时收养它，等找到了合适的主人再把它送给对方领养。把小家伙带回家后，小姐姐给它准备了丰盛的食物，本以为它会狼吞虎咽，却没想到狗狗只是简单的喝了几口水，就一直趴在小姐姐的怀里轻声呼唤着。见到这一幕，小姐姐的心都被萌化了，她轻轻地抱着狗狗，一边抚摸一边安慰着对方，让它在自己的怀里充满安全感。没过多久，狗狗就沉沉地睡去了。估计长时间的流浪早就让它感到疲惫，只是直到现在，它紧绷着的神经才终于可以放松了。在这之后，狗狗在小姐姐的家里过得非常开心，因为还有两只同类的陪伴，狗狗不再是孤独的了。小姐姐说，它非常的粘人，而且聪明，每次自己给它修剪指甲的时候，它都乖乖的配合，一点都不调皮。但分别的时刻终究还是要来了，毕竟自己一个人是照顾不过来这么多毛孩子的。在这期间，小姐姐也是一直询问有没有想要领养的好心人，现在终于找到了。但让小姐姐没有想到的是，本以为分别的时刻狗狗会表现得很痛苦，却殊不知在狗狗刚见到新主人时就和对方开心地玩了起来。虽然有点无奈，但小姐姐心底还是很开心的，毕竟狗狗终于有了新的家庭，以后可以快乐健康地成长下去了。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喜欢的话不要忘记点点关注，我们下期视频再见。